就这儿。哦，你来了。孙小晶养父呢？刚才还在呢，应该出去了吧。你不说他在家等我们吗？现在人呢？应该又去赌钱了。赌钱？对啊。这附近哪有赌钱的地方啊？前面不远处有个小赌摊。快点，我们去。这就是那个赌摊，有的话就在里面了。不知道你们喜欢吃什么，就随便点了点本店的招牌菜。我想呀，你们在国外很少能吃到家乡的味道啊。你严先生跟严太太真是热情啊。啊，孙小姐。小静啊，你还真是好命啊，哪有这么好的公婆啊。小金跟爸妈真是太疏远了，得常常往来啊。你看爸爸都称女儿为孙小姐了。他们就是这样了。其实平时在家里的时候我也经常称他孙先生的。是不是啊孙先生？是是是是。我们父女啊就像朋友一样。而且国外还有很多人直接称呼父母的名字。是不是啊？是是是是是。就是这样，亲切嘛。孙先生。对了，亲家。亲家母。关于小晶的婚事啊，我还是希望他们这两天就去登记，最好下午就去办，赶紧办一办，你们也好安排老太太手术的事儿啊。是啊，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，儿女的幸福最重要，要办喜宴啊，以后什么时候都可以办。哎，现在不是有很多和自己儿子满月酒一起办的吗？那样的话太委屈小晶了。哎，不委屈不委屈，关键是时间越快越好。我先生的意思是啊，老太太的手术不能耽误，不然小晶就不孝了，这个罪名我们小晶可担当不起啊。既然亲家母这么替咱们着想，哎呀，那小晶啊就难为你了啊。所以你就答应了。那好，那我们今天下午就去办，办完了我们也好赶回美国去。太着急了吧，您刚才说美国的生意不是放假了吗？对，我刚才不是说了吗，我爸妈在美国还有一些房地产的生意要做，而且他们已经习惯美国的生活了。是是是，抓紧办吧，选日不如撞日嘛，是不是啊小严？来，奇怪，李恒怎么了？怎么还没把孙小晶的养父带来？都已经上水果了，难道真让严格跟小晶去登记吗？亲家、啊、亲家母，我来敬你们一杯，养了这么一个优秀的女儿给我们严家当儿媳。哎，哪里哪里哪里，我敬你。来，亲家一起来。好，来，坐。爸，你少喝点儿。没事儿，我酒量好着呢。来，小严，咱们爷俩喝一杯。来，应该是我敬您才对，先干为敬。好。之前小晶得了血癌，我没有机会好好照顾她，今后小晶就是我的责任，我会好好对她。好。好男人。爸，你不能再喝了，你会醉的。没事儿，我说过我没事儿，我能喝着呢。今天一会儿你就要去登记了，说实话今天我是嫁女儿啊。是啊是啊。
可是，哎呀，就算你能喝，你也不能喝这么猛啊！妈身体不好，一会儿你还得照顾她呢。哎，她身体好着呢。来来来来来来，你干什么去？我说亲家母，我也看出来亲家今天很开心，就让他多喝几杯啊。是是是是，差不多了啊，我们该陪小晶去办手续了啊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今天有点失态啊。不好意思。没事没事，来多喝点多喝点啊。哎，阿姨，我爸他有高血压，真的不能再喝了。是是是，那就喝点热茶。来来来来来，喝点热茶。不行不行，真的不能再喝了，他喝太多了。喝茶醒酒的，他都成这样了还怎么喝啊？不行，不能再喝了。阿姨，就这样吧，我们走吧。好啊，我们走吧。还照顾好啊。再见啊，再见。我们一起去送送他。啊。立恒。这么快就要走了，你有位重要的客人还没见呢。去给老子要饭，去要饭！这么点钱，怎么够老子喝酒啊？万一待会儿厉恒揭穿孙小静的谎言，那严格怎么办？你好，这位是？这个问题，等一会儿孙小晶会回答你的。小晶，还记得我？你还认我这个爸爸吗？孙小晶，你是不是应该跟大家说清楚、讲明白？孙小晶，你不会连自己的养父都不记得了吧？你在胡乱说些什么呢？这个人我根本就不认识，你到底是什么意思？干嘛在这儿胡乱认亲？我的爸爸妈妈在这儿呢。你这个不孝女，我好歹养育了你几年，你逃跑不说，还害得我上报纸，被人家指指点点，现在你又翻脸不认人，怎么样？你以为嫁给有钱人就可以不认我这个穷父亲了吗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你认错人了，你真的认错人了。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你到底找几组人来演你爸呀？小姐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严格，你还不明白呀？这位假孙先生已经承认，他是来演孙小静爸爸的，他是冒牌的。孙小静，你还有什么话可说？这些简报资料你应该很熟悉吧？孙小静在美国根本就没有父母，他是个孤儿，后来被孙海收养，又从孙海身边逃跑，
一路在孤儿院长大，之后半工半读，在别人的资助下才完成了学业，而这一切在你们订婚当天奶奶早就知道了。小金，你撞过吗？跟我说这一切不是真的。小言，你听我解释好不好？孙小晶啊，你原来一直在欺骗小月，你为什么要欺骗她？你到底是什么目的？我早就说过，这个女人不简单。是，我是在骗你，但这又能代表什么呢？我是真心爱你的，请你相信我好不好？小月，我真的不是故意要骗你的，我之所以骗你都是因为我自卑，我真的害怕你因为我是一个孤儿嫌弃我，我现在说的一切都是真的。之前我们在一起的时候，只要一提到你的父母，你的家人，你都会有理由和借口不让我和他们见面。我曾经怀疑是有什么问题，但我还是选择相信了你，因为我知道爱是建立在互相信任的基础上。但我现在已经不知道在我眼前的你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。我们已经订婚了，甚至要结婚，我好像完全不认识你了。不是这样的，我还是孙小金，我一点都没有变呢。为什么我现在看着你这么陌生？小言，你不要这样好吗？小言，我求求你不要这样，我看你这样我真的好难受啊。你没有父母在身边，那你之前离开是去哪里了？你说你得了血癌，那是谁在照顾你陪着你？没人，就我自己。你以为我还会信你啊？你要我怎么信你？我们的爱情是建立在一场骗局上，你从头到尾都在骗我。那至死不渝的誓言算什么？我们之间到底还有什么是真的？不是，不是这样，真的不是。不然是怎么样？如果今天的事情没有被揭穿，你是不是打算骗我一辈子？你不要这个样子啊！小金，你快点说实话呀！夫妻之间本来就是需要相互坦诚的，你再不说出真相的话，以后还怎么过下去啊？我说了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那你说，住在饭店的那个男人到底是谁？什么男人？说实话，我不要再听到任何谎话。说实话。就是我去层峰饭店的时候，那一天正好看到小青跟一个男人拉拉扯扯。是不是挺好？当初你为什么不辞而别？能不能告诉我？我说，我什么都说。我当时是去了美国，在美国照顾我的人就是田浩，田美看到的那个男人就是他。所以那些谣传是真的？那你跟田浩？我跟
天昊之间什么都没有。我当时孤单一个人在美国，一路都是天昊在陪着我。他治病需要很多钱，所以我欠他钱，还欠他人情，所以他这次回来找我，我根本没办法拒绝他。我也在非常努力的还钱。少爷，我求求你，再给我点时间，让我自己去解决这个事好吗？严格，你千万别心软，不要被他的谎言所骗。小妍，我求求你，你再给我一点时间，我求求你了，再给我一点时间好不好？你为什么还活着？你为什么还要出现？你折磨我折磨的还不够惨吗？你还要折磨到我什么时候？你为什么不给我跳绳子啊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难得你在的时候，严格，为何我的心在颤抖？你不要走啊！我叫你不要管我，听到没有？我这辈子都不会不管你，怎么可能不管你嘛？放手啊！你不可以开车，你不可以开车！美好的期待不再有。手挡啊！你让我上车就好了，上车这样你高兴了？你真的不可以开车，知不知道你这样开车会发生危险啊？我就是个笨蛋，我笨到明明看到小金跟别的男人进了饭店也不能告诉你，因为我怕你会伤心。我笨到，我明知道李恒今天会揭穿一切，可是我还是不能告诉你，因为我怕你承受不了。可是我根本就没有想到。你完全不知道，没有心理准备的情况下，你会更加伤心，更加难堪。我笨到左右为难和拿不定主意，到最后还是把你给伤害了。当爱还没说出口，你决定离开不远走，没我你怎么办？弄成这样，上车呀！你不可以开车啊！不开车我怎么送你去医院啊？真够笨的，残废怎么办？上车！留下躯壳还有什么用？我在干什么？她明明是我的女朋友，应该我送她去医院的。可我到底在想什么？我干嘛不上前喊他们？我为什么要迟疑呢？还有什么用？当爱还没说出口，你狠心不再为我逗留。不要皱着脸了，已经不痛了，真的不痛啊！还逞强？护士小姐，我看他这么虚弱，能不能让医生帮他打个点滴，让他恢复快一点？好，我问医生看看。我哪里有虚弱啊？你在胡说什么呀？我说你虚弱就虚弱。待会儿护士过来帮你打点滴啊，我去前面交费，不要乱跑。那你快点回来啊，快一点啊！明明就没有很虚弱嘛。珊珊，这样你高兴了？这样不可以开车，你知不知道这样开车会发生危险啊？没有我你怎么办？你死了我怎么办啊？
我在干嘛？虽然小静跟严格闹得不开心，我也不能胡思乱想啊，这样太不道德了。而且我已经有立恒了呀，哎，不可以乱想，不可以，不可以。去这么久还没有回来啊？啊！哎，你不要出去，要给你打针呢。哎呀，不需要，我真的不需要。哎，哎呦，我真的不需要啊！臭严格，他不会是用这种方式想要摆脱我吧？哎呀！总经理好，帮我查一下田浩住哪间房。等小金过来，就可以好好庆功了。是个孤儿，是，不是在骗你？我这一切，在你们订婚当天，奶奶早就知道了。我是真心爱你，请你相信我好不好？我什么都说，我说。我帮了小晶这个忙后，接下来就是商量怎么把严格的钱搞到手。他得到了信任，严格呀，你这个傻蛋，你已经被我们夫妻玩于股掌之中了。孙小晶，你还有什么话要说？那你说，住在饭店的那个男人到底是谁？在美国照顾我的人就是田浩。所以那谣传是真的，那你跟田浩？我跟田浩之间什么都没有，我当时孤单一个人在美国，一路都是田浩在陪着我，所以我欠他钱，我还欠他人情。他这次回来找我，我根本没办法拒绝他。小严，我求求你了，再给我一点时间，求求你了，再给我点时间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如果今天的事情没有被揭穿，你是不是打算赔我一辈子？严哥一定是气疯了，这样下去的话一定会出事。我就先帮你交费，你不要乱跑。小晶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
总得给我个理由吧。魏叔，你跟孙小青什么关系？你们到底什么目的？孙副总不是你未婚妻吗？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你到底要我说什么？说什么？你不想再骗我了，我都知道。你知不知道你们的聚会害死了多少人？别有目的，本来还以为啊，她只是一个麻雀想变凤凰的女孩，没想到事情这么复杂，在外头还有同伙呢。李恒，你知不知道这件事啊？天美不是你的女朋友吗？难道天美没有告诉你，她看见田浩和孙小晶吗？不知道。小妍是生着气跑出去的，我真的担心他会出什么事。哎呦，天美都跟出去了，要是出什么事他会通知我们的。哎，对了，立恒，你怎么没跟去啊？怎么一个人回来了？你跟天美到底怎么了？我跟天美怎么了？现在最重要的是严格跟小金的事情，扯到我身上来干什么？哎哎，我不过就问一句，你反应这么大干嘛？来了。阿姨，伯父，严哥有没有回来？你没跟他在一起啊？说来话长，他把我送进医院之后，他女人的，女人的。我打电话打半天他都不接，我真的怕他会出什么事啊。怎么会是这样啊？天美，你跟严哥交往过，你应该对他比较了解，他会去哪儿？原来天美跟小严交往过，难怪。哦，哎，他会不会去曾峰饭店找那个男人啊？哎呀，他现在火可大了，他要是真的遇到那个男人，他一定会打他的呀。哎呀，别出什么事儿了，咱们分头去找，走。哦。哎，你留下，让我爸妈去找。为什么？总之你就留下，你手受伤了，我不想让你到处乱跑。我手没事啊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总之你就不准去。这么悲惨吗？我隐瞒过去，不断努力，为的就是不让别人把我的自尊踩在脚下。现在呢，我就差一步，只差这一步了。为什么只有我，只有我要受到这种伤害？这世界为什么这么不公平？为什么那么不公平？为什么？严立恒，你到底在干什么呀？你难道一点都不担心严格吗？他是你哥。哎，我知道他是我哥，他又是你的谁？他是我的朋友啊，他跟我能有什么关系啊？他是小金的未婚夫。哎，
但现在有可能已经不是了。孙小晶的秘密已经被揭穿，难道你还会回到她身边吗？你神经病啊你！我现在光是担心严格会不会出意外都已经够疯的了，我哪有时间再去想这些啊？因为我已经没有耐心了。之前八个月我自认为非常有耐心地等待着你，等你从失恋的伤痛中走出来，结果呢？我等到了什么？你对这份感情又付出了什么？好，就算我对你疏忽让你感到难过，我向你道歉，可是现在最重要的是严格到底会不会出意外，我们可不可以现在先不要谈这些，先把他给找出来，然后我们再慢慢讨论好不好？严格，你满心想的都是严格，就像你刚才为了严格那么担心着急，就像你急着追他，就像你不顾一切让自己受伤。既然你看到，你为什么不站出来一起阻止他？如果你过来，或许他就不会跑了，你知不知道？现在大家也不用到处找他。那你告诉我，我该什么时候过来？是在你为他受伤的时候过来，还是在他安慰你的时候过来？你知道分手的意义是什么吗？分手的意义就是他的事情跟你无关了，他的喜怒哀乐跟你无关了，你要离他远远的，懂不懂？避嫌还不会。你怎么可以这么狭隘？狭隘？我就是狭隘，爱情就是狭隘，除非我不爱你，否则我就是狭隘。你知不知道，你那天主动吻我的时候，我有多开心？结果，我觉得你只是在应付我，只是想给自己找一个台阶，甚至想断自己的后路，别让自己再去想严格。但你根本就做不到，你完全放不下严格。你现在你心不在我这里，别互相折磨了。你给的甜蜜的伤口，我们干脆分手吧。他躲在我的回忆，赶都赶不走，你给的甜蜜的伤口陪着我停停又走。不是真心想说分手的，我只是爱过的理由。我一直以为你是一个可以信任可以依靠的人，不管是不是男女朋友，不管今后会怎样，至少在我的心里，你一直是一个可爱坦诚又值得依靠的男人。可是今天你让我失望。天门，原来是借口。失去自由。如果不是胡连生和严厉恒从中作梗，我的梦不会破碎的。就这样离开曾火，离开小燕，我不甘心，我怎么样都不会甘心的。我不。你没有退路，你无路可走了，你只有拼了，你只有奋力一搏。小燕是我的，小燕就应该是我的。天美，你真的不要再理我了，不要再理我了。
谢谢你，谢谢你还肯接我的电话。在你一连串的欺骗之后，我们已经没什么好说的了。我知道，我现在说什么都没有用，你不会相信我的。我只是想跟你道别。想要美丽轻盈，我有小秘密哦。轻盈，我这辈子最不愿意骗的人就是你。我是真心爱你的。在你欺骗和伤害我之后，你还有什么资格说这种话？我知道我没有资格，我会欺骗你，是因为我没有自信。我知道，奶奶是不会让你娶一个当乞丐的女孩子为妻的。小燕，我是为了爱情欺骗你，可爱情是没有罪的。如果有错，也是我错了。不，错在我，错在我不应该相信你。从你第一次不告而别的时候，我就应该知道你是个不负责任的人。我不应该为了责任而接受你，反而会伤害更多的人。既然这样，我也不用再费什么力气跟你解释。小燕，我这辈子发生的悲剧，心里的伤痛已经够多了，我不想再挣扎了。我们没有任何关系了。我明白，但能不能请你打开视频，让我再见你一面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求求你了，请你打开视频，让我再见你一面。这辈子我见过太多的沉痛，太多的丑陋，至少让我在离开的时候最后再见你一面，让我再看到最美好的一面，好不好？因为你是我生命中最美好的。你在哪？既然已经没有关系了，何必再多问呢？你要是对我还有一点情感，就让我再见你一面吧。你到底在哪里？小燕，我不需要你来阻止我的决定。我真的累了，真的太累了。你不要乱来，我答应你把视频打开。谢谢你，愿意让我再看你一眼。让我记住最美好的部分。你在我们第一次相遇的地方。小青，你不要乱来。我明天当面把话说清楚，对不对？该说的都说了，就像你说的，我们之间已经没有信任了，我们已经完了，结束。啊，不，等等，小青，还没完。如果你有诚意的话，你应该当面跟我道谢。我们应该当面讲清楚，对不对？请代我跟奶奶说道歉，我不能好好孝顺她了。欠你的，我下辈子再还你。再见。小青，小青，好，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小燕，她还紧张我，这表示她还爱我，她是爱我的，她爱我。既然你不肯原谅我，我知道要怎么做了。我必须躲，否则我就会失去一切。小静，如果你们离了婚，他就能跟夏友善在一起，就什么事都没有了。我终于赢回属于我的幸福了。我绝对不会跟他离婚的。你要是敢破坏我的计划，我就用这条老命，我跟你拼了！我。